你们看，这只小野猪大声呼救着，因为它知道，现在唯一的希望就是让妈妈知道它已经被抓到树上了。同时，花豹冷冷地警告他：“你叫也没用，谁让你不听妈妈的话乱跑才被我抓到？现在后悔也来不及了。”小猪边哭边说：“求求你放了我吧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不听妈妈的话，到处乱跑了。”花豹严厉地责备小猪：“没有用的，我肚子饿了。况且你妈妈没教过你吗？有些事一辈子只有一次机会，错过就没有了。”